员外抓住刘秀的胳膊，说了声你是刘秀，可把刘秀吓坏了。他急忙挣脱了员外的手，面带惊慌，我不是刘秀。金员外笑了，你不是刘秀，你慌什么呀？哎，说到这儿，金员外走到门口，他把房门带上了，然后又来到了刘秀的跟前。我问你，你不是刘秀，哪儿来的这只镯子？这镯子是我母亲给我的。那就更对了，那你定是刘秀无疑了。这个镯子是玲珑透剔白玉镯，乃是传国之宝，非刘秀焉有此物。刘秀一听啊，看来这事儿是非败露不可了。这个老头认得这镯子，照这么说呀，他非得把我送到官府领赏了。刘秀心里边一害怕，站在那儿是闭口无言，他因为不知道用什么话来回答他的。金员外忽然若有所悟地说了，哎，是啊，也难怪你不说呀，现在你是不敢说呀。孩子，你知道我是谁吗？刘秀听老头言语和善，叫了一声台子，他觉得很可亲啊。那您是谁呀？孩儿啊，我告诉你吧，我就是背井离乡隐姓瞒名的大汉宗亲泗水王刘良啊。这句话一出口，刘秀就好像失群的孤雁找到了归巢，迷路的羔羊见到了乳母，他扑通一声跪倒地上，叫了一声叔叔，就再也说不出话来了。多少天来出生入死，沐雨之风，跋涉艰辛，忍饥挨饿，受惊担怕，这整个的经历一起都化作了泪水，是夺眶而出。叔叔，刘秀这一哭啊，刘良不用问刘秀的来历，仅从他这衣着和神态，以及刚才何其向他所说的刘秀的境遇，就知道刘秀是饱经苦难，深受屈辱，所以老员外也是老泪纵横，殊之两个人抱头痛哭。哭了一阵之后，平定了一下情感，刘良给刘秀擦了擦眼泪，孩子，刚才我一见你就知道你是刘秀。叔父，那您怎么知道的？你长得太像你父皇了，一见你我就想起了孝平皇帝，你爹爹被王莽害得好苦啊，不杀王莽难雪刘氏宗族的深仇大恨。孩子，你怎么才到这儿的？刘秀就把与窦安出长安城以来一路上的遭遇讲述了一遍。刘良听了连连的点头，唉，原来如此啊。窦丞相派人给我送信的时候，得知平地尚有子嗣，老夫十分高兴，只盼着你能早日逃脱虎口来到这里，不想朝思暮盼，人心杳然，是我十分挂念呐、只恐怕你在路上出了什么闪失差错，今天看来果然如此。所幸的是皇天保佑，你终历尽艰辛，咱们叔侄见面了，此是汉当中兴的大吉之兆啊。刘秀说，叔父，您在这白水村没受到莽贼的杀戮，这倒是万幸啊。嗨，孩儿啊，一是叔父早已隐姓瞒名，改名姓金；二来，这儿刘姓的大有人在，各都是心照不宣呐。三者呢，王莽杀人暴力，早已失去民心，百姓无不痛恨。
即使知我底细者反倒有同情之心呢。今天你既然来到了，我先让你和兄弟姐妹们相逢见面。来人呐，把你家少爷小姐们都请到这儿来。是，时间不大的功夫，连男带女来了不少人。刘秀一看呢，全不认识。来的都是谁呢？都是刘氏宗亲。原来呀，在白水村这个地方早就住着一位大汉远房的宗室，名叫刘钦。他曾经做过南顿县令。刘钦娶了大富户樊仲的女儿为妻，樊仲是这一带的大财主，好地有3万多亩。刘钦跟他的女儿一结亲呢，这可是有钱又有势的。他们这个家庭既是贵族又是地主。樊氏夫人给刘钦生了2男3女，长子名叫刘隐，字伯生；次子名叫刘忠，字伯昌；长女名叫刘皇，次女名叫刘元，三女名叫刘伯姬。家境虽好，人寿不长，刘钦中年而亡，樊氏也是相继去世，撇下了这么大的一片产业，而一堂子女还没有成人。恰在这个时候，泗水王刘良就隐居到这儿来了，于是他就担负起抚育直男直女的职责。刘良在这儿一住10几年，刘家后生相继长大了。大侄女儿刘皇嫁给了新野县的一个商人，名字叫邓臣。二侄女三侄女还没有出嫁。大侄儿刘隐生性豪爽，喜闻练武，刚毅慷慨，广交天下雄杰，一心想着要推翻王莽，再兴大汉。二侄儿刘忠呢，稳重干练，且文才出众，落笔成章。今天叫来的除了已经出嫁的刘皇之外，在家里的刘隐、刘忠、刘元、刘伯姬都来了。刘良逐一给刘秀引荐，一听说真正的汉太子历尽千难万险，千里迢迢来到了白水村，这弟兄们都是十分的高兴啊。引荐完了之后，刘良就说了，这是大伙要记住啊，我们都姓金，金隐、金忠、金元、金伯姬，刘秀呢你也得姓金，为了不引起王莽的爪牙们的猜疑，你不能叫金秀，我给你改个名字叫金和、金文书，你可记准喽。刘秀说，那侄儿我记下了，从现在起那我就是金和了。刘隐在旁边就说了，王莽寿数将近，天下大乱，我看我们姓不了多长时间的金了。大家伙引荐之后，刘良吩咐给刘秀沐浴更衣，全家设摆宴席庆贺刘秀的到来。当然了，刘秀这个饿肚子，这吃饭的时候还得渐进饮食，没敢放料。打这儿以后，刘良就对外扬言，他说呀，他找到了失散很久的一个本族的侄儿，村子里面人都觉得这是金家的一件大喜事。那个送刘秀来的何其呀，听到这个消息之后后悔的直跺脚，心想，嘿，我要知道那天晚上给金员外送去的那个小孩是他侄子，我再下一番功夫说一番话语，不止20两银子，还得更多呀。哎，这是元宝出汗才虚呀。刘秀在白水村落脚之后，这心里边立下了一个兴汉灭莽之志，但他深知成大事业非孤家寡人所可行啊，必须习文武而知治国之道，教豪杰而明用人之方，免自身以当为帝之命。所以刘秀每天都和他的大哥刘隐习学武艺，从踢腿、下腰、拧旋的拿顶，一招一式、一拳一脚练起，日日坚持，是不怕苦累。他总这么想，怎么苦怎么累也比我走国逃难的境遇强得多。除了习武，他还有习文，在丞相府的底子就很扎实了。如今呢，他更是波览群书，日日苦读。听说村子里边有一位在长安城上太学的人。什么叫太学呀？
东汉年间的太学就相当于我们今天的大学，是那个时候的高级学府。刘秀经常在那位太学生的假期找他去谈经论古、吟诗作文，同时呢，也从他的嘴里边打听一些长安城的民情国事。刘秀在习文练武的闲暇时间，还经常从事农事，撒种建苗、耕种产汤、赶车扶犁、扬长堕落，什么活都会干。在这一点上，他和刘隐就大不相同。刘隐这个人呢，他认为立大志者必有大作为，耕种农事那不消一顾，鸿鹄之志，燕雀焉识啊。他看到刘秀经常干农活，有时候呢就还笑话他说，贤弟，这庄稼活里边能悟出推翻王莽的道理吗？刘秀一笑，大哥，我愿意干这庄稼活。刘隐就笑了，兄弟，我看你有点像高祖之兄刘忠啊。他说这话是什么意思呢？这汉高祖刘邦啊，有个哥哥叫刘忠，这个人很老实，是个勤勤恳恳的庄稼人，而刘邦呢，生性豪爽，不愿意务农，总好什么交朋好友，也有人说他算是个闹子帮子。刘邦的父亲非常讨厌刘邦这一套，说这老头啊，动不动就说他，你爷一天到晚东跑西颠，不务正业，算个干什么呢？你像个庄稼人吗？啊，你看看你大哥，那才是治家业的样子呢。刘邦当时就笑了，说父亲呐，人各有志，大哥在治家业，我也不见得就不治家业，将来看吧。刘邦这么一说呀，就把他爹气得够呛。打这儿以后，这老头啊，见了刘邦就撅嘴，见了他就扭脸。后来刘邦得了天下了，成了皇帝了，他让丞相萧何给他修建了宫苑。萧何呢，大兴土木，花了2年的时间给刘邦修建了一座未央宫。这个宫殿群周围是22里、95步零五尺，共有43座台殿、13个池子、6座假山，大小门共有95个。未央宫修好了，请刘邦这么一看，刘邦很不高兴。为什么不高兴啊？他觉得萧何修这么大的宫殿有点太浪费了，所以他当面就责怪萧何，说你不应该修这么大的宫殿。萧何呢，就向刘邦说了，说一个国家的宫殿大小啊，决定着皇帝的威风，天子四海为家，宫殿不能狭窄，即使如今把宫殿修小了，将来万岁的子孙不是还得往外扩建吗？倒不如现在就修得大一点，实乃是百年之计也。刘邦让萧何这么一说，他也点头了，认为萧何呢说的也有道理。后来呢，刘邦就把他父亲由打老家接到长安来了，在未央宫里边元旦大宴的时候，刘邦把他父亲请到上座。这阵儿，这个老头已经是太上皇了，坐在正当中是洋洋自得，嘴角带笑，胡子渐撅。刘邦给其父是敬酒3杯之后，他就说了，说老人家，当初您说我哥哥比我强，经营田园，绘制家业，那么今天看来，儿的这点家业和哥哥比谁多呀？一句话把他爹给问住了。老头呢，只是在那儿捋着胡子呵呵的笑，在那儿点头。这满朝文武大臣趁机起哄，一起跪倒，是山呼万岁，给太上皇祝寿。当然了，刘邦是出自封建统治者的立场说出来的这些话，他把这些个东西当作他的私人产业。那么刘隐现在说这话呢，他认为刘秀啊，就像汉高祖刘邦那个光知道种地的哥哥似的。刘秀听了刘隐的话，一点都不生气，只是笑笑而已。光阴飞转，日月如梭，
草绿霜白，春花秋月。一转眼儿，刘秀到白水村已经过去了4年的光景了。刘秀现在已经是16岁了，小伙子长得相貌出众。怎么叫出众呢？一群人都在一块儿，他的相貌首先引人注意。当然了，这个引人注意的相貌有3种情况。一种是长得好看引人注意，一种是长得难看也引人注意，另一种是气质出众。你说不上他长得好看难看，但是他就跟别人不一样，这就是气质了。刘秀呢，他不但长得好看，而且气质也出众。他内藏锦绣，上马能拉弓射箭，舞刀刺枪，提笔能写诗作赋，撰文成章。更有一个特点，白水村的人呢、都知道刘秀为人谦和，胆小怕事。在这一点上，他与他的乃兄刘隐是恰恰相反。大伙儿都知道刘隐侠肝义胆，见义勇为。不过别看刘秀胆小，但是人缘好。凡是和刘隐在一起练武的英雄好汉，也都和刘秀是莫逆之交。这其中啊，最突出的有3个人，一个是济阳人，姓马名成，字君谦，20多岁。这个人读书识字，善使一口象鼻古月佝偻刀。这个人办事稳重，谈吐谨慎，家境小康，但是胸有奇志。另一位呢，是颍川人，阜城县的，姓冯名义，字公孙，年纪在25、6岁。这个冯义呀、原来是阜城县里边新莽管辖下的一个小小的武官。别看官做的不大，但是很好学，孙子兵法，左传春秋，经常是手不释卷。后来冯义发现王莽的大新朝施政暴虐，百姓怨恨，天下动乱，于是冯毅就借机弃官不做，隐居在家。他总想着寻找机会另成大事。这个人善使一条虎头亮银枪。第三个人是颍阳人，此人姓王，名霸，字元伯，20多岁。这位是颍阳城里县衙门监狱的一个看守。这位心直口快，不拘小节，而且还好打抱不平。他当看守的时候啊，颍阳城里边有个年轻的小伙子，在街上看到颍阳县令的儿子调戏民女，过去阻拦，因此和县太爷的儿子就打在一块了。没想到这小伙子会点武功，一失手把县太爷的少爷的胳膊给打断了。后来这小伙子就被押到监牢，给判了个杀人未遂死罪。小伙子天天在监狱里边对天喊冤。王霸呢就问他，怎么回事啊，你为什么老喊冤呢？小伙子照实一说，这王霸侧面一了解，最后他弄了一肚子气。王霸为什么弄一肚子气？他看事不公，他呀把小伙子偷着给放了。后来上面一查问，王霸就说了，他越狱跑了，这不怨我。县太爷气得眼翻白，嘴打嗝，但是又抓不到王霸私放犯人的罪证，所以问了一个玩忽职守之罪，打了40板子，截止为民。王霸自个儿还挺高兴，觉得王莽的官啊还是不当的好，这心里边更痛快。这三位经历各异，长相也不同。马成呢，长得是面如淡金，长眉凤目；冯毅呢，是白面浓眉，虎目阔口；王霸呀，面如锅底，又长了一脸白圈癣，黑底儿白圈，人家自个儿起了个名叫雪夜梅花脸儿。这天晚饭之后啊，刘隐正和王霸、马成、刘秀在院子里边练武呢，冯毅来了。进了刘宅，一见到刘隐就说了，大哥，今儿过晌县城里边可贴出来榜文了，
新莽王朝要在8月15中秋时节开科取士，夺取武状元，说不惧出身贫富，僧道儒教，男女老少，甚至曾受过经验之刑的，都可以应试下场，得状元者授予重要武职，说这是广取天下英豪，选拔人才志士的一大壮举呀。大哥，怎么样，有没有意思去夺夺这个武状元呢？啊，王霸在旁边一听，嘿，我去，我他娘的狱卒被撤了，弄个武状元干干。刘烨说，兄弟，夺武状元那可不是想去就去的事儿啊，那得先经过乡试，再经州试、府试，然后才有资格进京呢。你直接去没有公文，你呀也就能看看热闹。王霸说，哎，看看热闹也好吧，咱到那儿开开眼睛，长长见识，看看天下练武的比我强的能有几个。冯毅说，王兄弟，你要去呀，还真有夺状元的资格。我看那榜文上啊有这么一条，说没经过乡县州府考试的可以直接进京，只要你有能力在教场之中夺魁，仍可备选。刘烨说，王莽现在他这是朝大空虚，没有贤才呀，兵戈四起，无人征讨啊。我听说琅琊人反宠，山东有一位吕母，临淮人有个叫瓜天仪的，鹿林山的情况，多处的义军举旗逃亡，王莽派将讨伐是屡屡失利，阵亡的阵亡，被斩的被斩，现在他在这个时候招选天下英雄，无非是要让他们为大新朝去征剿各路的起义之军吧。冯毅说，是啊，即使如此，那我们不妨去观看观看，哎，这可是一个豪杰荟萃、英雄云集的机会呀！我们要是去一趟，不但可以在武艺上开阔眼界，同时呢，更能洞悉天下大事。王霸在旁边一听，就是嘛，顺便看看吧。状元好多，咱就夺个状元；状元不好多呢，咱们回来再想法把王莽推翻了个，咱们就做皇上。刘宇说，哎，你小点声，小点声，你别吵吵。你说这话到底是哪头的？刘隐为什么这么说呢？他的意思是啊，他们这几个人早就志同道合，共同蒙下了誓言，要推翻王莽，重建大业，只是没有跟别人讲过。那么他们三个人呢，也知道刘隐呢不姓金，他原姓刘，也知道刘秀本来也姓刘，但是可不知道刘秀是皇太子。刘隐现在问他呢，就说，王霸，现在你怎么还要做新朝的状元呢？你怎么还想保王莽呢？咱们原来不是有誓言要推翻他吗？王霸一听就说了，嘿，我说大哥，这你就不知道了，做了状元他得不得给咱们一个像样的武官，有了兵权再把队伍拉出来，那不一样吗？马成在旁边说，对，他这也是一条兴兵之计。刘隐说，这可不能乱吵吵啊，一旦为官府所知，我说王兄弟，那咱们哥几个就全都得掉头。哎，王霸说，我知道，我这人呢懂得家里外头，你别看在这院里边没有外人，我瞎吵吵，一到别处那我就装傻充愣，谁也抓不着我的小尾巴。哎，我说，咱们说了半天，这小兄弟还没说话呢，小兄弟，你去不去夺状元呢？刘秀笑了，那你们几位都去吗？王霸说，当然都去啊。怎么，你胆小啊？啊，在家种地啊？那我们都去你还怕什么呀？刘秀说，我不是那个意思，我是说呀，如果你们几位要是都不去的话呀。怎么，那你也不去了？刘秀说，你们几位要都不去，那我自个儿去。哟好，合着你这胆儿更大耶，冲小兄弟你这一说，这咱们还是非去不可了。怎么样，大哥，你说吧。刘隐说，既然你们都愿意去长安夺武状元，那我是更愿意陪你们前去了。王霸说，那就别说陪我们去了，还行，这状元给你留着呢，要是那么一来呀，是我们大伙陪你一个人去。
刘隐就笑了，嗨，咱们不管谁陪谁去，咱们几个人是一定去的。这几天呢，咱们做做准备，马匹、银两、应用之物。王八说还有一件事儿，咱们哥几个在去之前呢，得算算卦，算算这回去长安吉凶祸福。刘隐说这算卦上哪算去？王八说这事儿你还不知道吗？你妹夫他哥哥不是会算卦吗？哦，他呀，哎呀，这个人平踪不定，四海云游啊，经常见不着他呀。好见，我告诉你，昨天我就见着你妹夫邓晨了，我还问他嘞，我说大先生回来了吗？他说刚回来。你看这不是个机会吗？刘秀一听，您说是谁呀？是不是说的那个邓禹呀？哎，对对对，就是那邓禹啊，邓老道。刘秀对邓禹早有耳闻，他经常听村里边人，尤其是他姐夫邓晨提起过这个人。刘秀知道邓禹这个人13岁就会作诗，而且在南阳一带颇有诗名，后来到长安城上过太学。令人不解的是，一般上太学的人最后都得换取一个官衔，一个功名，而这个太学生邓禹呢，念完了太学当了老道了。听说他出家在新野县境落凤坡白云观，很少与世人接触，除了云游就是诵经，闭门谢客，修身自好。又听说他波览群书，通晓古今，多才强技，谈吐不俗。还有人传说他善知六爻八卦，能预卜吉凶，先知祸福啊。但是一般的老百姓找他算卦，他还不给算。这个事情就是这样，他越不给算吧，大伙都说他算的灵，怎么灵法谁也说不清。有的就说了，那邓老道的卦，那一般人人家不给算呐，人家净给那不是一般人的人算，也不知道谁不是一般人。还有的说，那算一个灵一个呀，人闲着没事就算天算地，哪天下雨那就是邓老道算的，哪天刮风那就是他说的。刘秀呢，早就想见见这个人，尤其他与自己的姐夫邓晨又是本族弟兄，按说更应该相识，但是一直没有机会。现在王霸一提这个茬，刘秀是乐不得的去见见这位邓禹呀。所以刘秀就说了，要去见邓禹呀，那我跟你们一同去。刘秀心里边想的是要当面看看这个传说中的奇人到底是个什么样子。昔日高祖得天下，全赖有张良、萧何、韩信等人，今天中兴汉室更需人才呀。有道是，草之精秀者英，兽之将群者雄，我正欲取的是人世间的精英将雄。刘秀说，我们什么时候去白云观呢？刘隐说，咱们明天就去吧。几个人商定已毕，次日一早在刘宅门前聚齐。此时秋高气爽，云淡风轻，他们乘坐坐骑，催马直奔白云观而来。此正是建业先知人可贵，访贤更需心赤诚。